台播大宽频新台北有线电视总经理王建文拿着菜夹，细心的把菜肴夹入长辈们的便当盒中，还不忘提醒他们不够吃还可以再来领取。长辈们依序排队领餐后，接着满心欢喜的享用丰盛的菜肴。谢谢谢谢您新台北哈啊，搞阮家搞阮家今仔日的午餐，直接感谢。啊，菜是不是比较多？有啊，菜很丰富，谢谢。开播大宽频旗下的新台北有线电视深入社区做公益，这次与南港区旧庄里办公室社区发展协会合作，共同举办散步爱心长者共餐活动，获得地方人士的大力回响，包括多位议员和南港区长都共襄盛举。而新台北有线电视除了提供加菜金，业务团队还针对即将启动的有线电视数位化举办有奖征答活动，场面热闹又温馨。这次很荣幸能够来旧庄里参加这样的一个共餐活动哦。其实我们凯擘在我们四家的这个有线电视里面呢，我们在一整年度有40场以上的公益活动。那像类似这样的公益活动呢，我们都非常乐意的参与哦。尤其今天看到很多长者能够很开心的跟我们这样子能够共餐啊，我看到他们笑容，我真的是觉得非常非常感动。所以我也很希望未来可以我们可以共同参与这样的活动。感谢我们新台北有线电视，他也看到我们的努力，所以也给我们加持进来，来提供我们一些给长者拿压菜金，然后也办这个活动，让大家更觉得说，哎，社会有爱，人间有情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是非常有意义的。感谢我们新台北有线电视的那个总经理哈，还有所有的员工，他们愿意来参与我们的共餐，让我们这些阿公阿嬷哈能够享受那个美好的那个中餐。主办单位人员与来宾们一一陪着长辈们用餐，嘘寒问暖。虽然天气渐冷，但长辈们的心却是暖乎乎的。王建文总经理表示，凯擘大宽频旗下的阳明山金频道、大安文山与新台北有线电视，秉持着取之于社会、用之于社会的企业宗旨，每年都会不定期深入社区，举办各种性质的公益活动。未来也将持续关心社区邻里的需要，让弱势族群感受来自社会的温情。凯擘大台北数位新闻曹德华采访报道。